嗨，我是潮男，我外表嘻哈，但内心却很有深度。我喜欢在我的书房里度过悠闲的一天。我知道你心里觉得书房有什么好讲的，但我的书房气氛不输成品书店。像我这样受欢迎的潮男，有忙碌的社交生活，装扮要换，话题也要跟着换，这样才不会变成草男。潮男也可以是知识青年，做人的道理，致富的秘诀，大师的作品，我通通都有读过。比才、舒伯特是我的好朋友，不管是激情的卡门，还是悠悠的鳟鱼五重奏，看过我表演的人都说：“潮男，你真不赖。”我是一个国际化的人，《世界视频》的这本书我已经倒背如流。我常常利用空闲时间认真学习我的第二、第三外国语。我那个背过背过 days， 潮男不能过胖，轻食果汁最适合我。还有甜美正妹的笑容，让我觉得学习变得好美好。他是潮爸，中年进修，唔呐干扣着伊，嘛干扣着我。潮男啊，这个下礼拜交给你了，好。秘密武器。超男啊，这样你懂了吗？他是潮妈，精彩的退休生活搞得我也很忙。超男啊，这回要做花式剪辑哦。你会不会啊？那边再调一下啊。他们是潮男，身为潮男的我，肩负着改造他们的责任。我常在讨论室加开潮男讲座。潮男不能变宅男，一定要到户外呼吸新鲜空气。潮男，忘了借书哦。就算在自己家，还是要守规矩哦。喜欢我的书房吗？欢迎来到潮男的书房来寻宝哦。